贝卡，贝卡丘，贝卡丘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卡皮。应一位粉丝要求，咱们今天就来盘点一下拥有菊草叶和火球术的训练家吧。首先，先来盘点一下拥有菊草叶的训练家。第一位，小智的菊草叶。小智的菊草叶我已经介绍过很多次了，这里我也不再详细介绍，大家只需要知道菊草叶是个女的，而且深爱着小智就行了。第二位，赖赖的菊草叶。赖赖是一个新人训练家，他的初始神小辈就是菊草叶了。在普通大会上，菊草叶为了他，即使体力耗尽，也依然拼命的战斗。但是为了赢小智，赖赖压根就没注意到自己的菊草叶，这让菊草叶很是伤心。后来是通过小霞的指点，赖赖才意识到了自己的错误，于是赶紧向自己的菊草叶道歉。这集的最后，菊草叶进化成了月桂叶。后来赖赖第三次登场时，月桂叶就已经进化成了大菊花了。当时小智的菊草叶也已经进化成了月桂叶，然而赖赖却调侃道：“怎么还是月桂叶啊？大菊花多好啊！”当时月桂叶的内心想必很尴尬了。第三位，纯一的菊草叶。纯一是成都地区的新人训练家，他的初始神脚背也是一只菊草叶，后来进化成了大菊花。在成都联盟比赛前，他的大菊花和小智麦芽种子因为一个苹果而杠上了。这里我觉得纯粹是纯一大菊花的错，是他先挑事的。也正是因为这次矛盾，使得在正式比赛时，纯一的大菊花和小智麦芽种子完全就是在斗气，躲都不躲的，就看谁先倒下。后来双方打成平手，这两只草地神小辈也就和解了。另外在雷公雷的传说中，纯一也再次登场，为了保护雷公，他的大菊花也出了不少的力。第四位，大叔的菊草叶。这位大叔登场于神草位放送局火焰鸟的传说中，他的目的很明确，就是要收服火焰鸟。他有一只很厉害的神小辈暴龙猿，在与火焰鸟的对战中，就纯粹是暴龙猿跟火焰鸟在单打，而他的菊草叶就一直在他的肩膀上，几乎没有战斗过。不过也可以看出，菊草叶跟这位大叔的关系非常的好。好了，说完了菊草叶的训练家，再来盘点一下拥有火球术的训练家吧。第一位，小智的火球术。小智的火球术性情非常温吞，这点在对战中尤为突出，一般都是在躲，很少攻击，只有当背上出现斗志火焰时，他才可以使出喷射火焰这个绝招。战斗力方面虽然不弱，但在小智的火系神小辈中就不那么起眼了。在神奥联盟开幕前一天，火球术也被小智拿了过来，在这个时候为了斗火箭队，他进化了。这从收服到进化足足用了500多集，可以说创造一个记录。可能也正是因为他进化了，小智才让他参加神奥联盟的比赛。在这场大赛上，他帮助小智打赢了上智的太古盔甲。第二位，小光的火球术。火球术是小光在神奥地区收服了第7只神小辈，当时他还只是一个蛋，经另一位女主麒麟之手送给了小光。由于收服他的时候 DP 再过几十集就大结局了，因此火球术没有什么太多的戏份。但好在有限的戏份里，火球术的性情还是刻画得非常突出的。他非常喜欢小光，当小光在华丽大赛上出丑时，他会不断的在旁边加油打气。小光也很照顾火球术，但也正是因为这一点，导致波加曼经常吃醋和火球术吵架。火球术的进化速度也是非常快的，在 DB 特别篇中，为了追小光，他进化成了火鼹鼠，打败了异色的阿迪多斯。在 BW 再次登场时，小光也派出火鼹鼠和小智皮卡丘来一场友谊赛，不过这场战斗没有分出胜负。第三位，健太的火爆兽。健太是成都地区的新人训练家，他从空博士那里拿到初始神小辈就是火球鼠了。后来在旅行的过程中，火球鼠就一步一步进化到了最高级火爆兽。说来我也纳闷了，火爆兽我在神小 TV 动画中就没有看到过，只有在雷公雷的传说这个特别篇中，我才看到了火爆兽的真面目。在这个剧场版里面，火爆兽的能力也真的被我们所熟知。健太一登场就凭借火爆兽打败了一只沙瓦囊，在后来为了保护雷公对付火箭队时，火爆兽也是功不可没。另外在这部剧场版里面有个名场面，那就是当玛丽娜问健太跟自己说话是不是紧张了，健太立马否认，而这个时候火爆兽就露出了一个这样的笑容，哇，还愣着干嘛？还不赶紧截图做表情包啊！好了，那么今天分享就到这，我是阿 P，咱们下期见。